放眼望去，在寂静的草地上，一只可怜的牧歌正被雀鹰紧紧按压在脚下。旁边的一对喜鹊夫妻在嚷嚷着怎么对付这只凶恶的雀鹰，可狩猎者死死保护着自己的猎物。雀鹰冰黑的眼眸里充斥着狩猎者的冷漠，深邃而又犀利，眸底似有凌厉的金光闪过，孤傲的眼神里仿佛没有焦距。一旁的公雀打算从雀鹰后面进行偷袭，可狩猎者就这样死死地抓住自己的猎物。尽管牧歌拼死挣扎，也没能逃脱雀鹰的无影爪。在对付两只喜鹊的挑衅时，雀鹰丝毫不胆怯。雀鹰主要以捕鸟、昆虫、河鼠类、野兔、蛇等为食物，它的飞行能力很强，速度极快，每小时可达数百公里，飞行有力而灵巧，能巧妙地在树丛之间穿梭飞翔。所以有了视频中雀鹰攻击牧歌的情形。两只喜鹊徘徊在雀鹰周围，伺机而动，不断寻找机会攻其不意。不愧是知者善谋，不如当时。此时的牧歌已经奄奄一息，再想尽最后一丝力量挣扎逃脱也是徒劳。喜鹊夫妻不想就此放过雀鹰，他们朝着雀鹰进攻，似挑衅，可又不失谋略。他们采取左右夹击战略，企图进攻雀鹰视野之外的范围。他们慢慢靠近，俯身试探，在最接近雀鹰的一刻，以最快的速度进攻。可雀鹰毫不疏忽，犀利的眼神能洞察一切，任何动静都不足以扰乱它。雀鹰拖着沉重的牧歌像风火轮一样旋转，在与敌人斗争的同时，也不忘守护好自己的猎物。他们不断周旋着，始终不分胜负。喜鹊和雀鹰经过几轮较量，都没能取胜，最后便无趣地离开了。雀鹰凭借自己的毅力取得了胜利，才得以尽情地享受真正属于自己的猎物。事实证明，敌众我寡，保守是取胜的关键，学会尽可能的和敌人消耗时间。好了，本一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，请长按3秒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会。